伯克莱加大植物园的红木树林里，23日举行了一场别开生面的时装秀。近200名观众坐在红木林正中的观礼台上，观看21位如仙子般的模特从森林的深处款款走来，在轻音乐的伴奏下，是那样的静谧恬淡。植物园项目经理介绍，这场准备了4个月的时装秀，总共邀请了8位设计师，他们从自然汲取灵感，探讨植物染色和纯植物纺织品与时尚的关系，并与世界各地的传统艺术家合作创造生态与慢时尚。